老弟弟，啊、今天我们两个吃半只羔羊，羔羊肉可定了，我最爱吃这个了，哥，那不挺好吗？嗯、我那哥在就好了，他可以帮忙。弟弟，你不用帮忙，你,你帮我吃就行。<laughs> <laughs> 哥，你分割的真快呀！那不挺好吗？弟弟，这个后腿肉适合做羊肉串、羊肉馅涮火锅更好呢，肉多不是吗？嗯。羊排，前腿。 风高完了，进屋煮路去吧，丁丁。好嘞，丁天你上去坐着。好。 羔羊手扒肉，冷水下锅，这都结冰了，冰水下锅了。放一把大粒盐，看这个大粒像黄豆、玉米那么大，放有肉有盐，行走天下。 盖上盖，弟弟，这个四五十分钟就熟了，羔羊肉熟的快呀。你欧乐哥咋没来呢？在爸多哥家帮忙呢。你你怎么没去帮忙呢？我不是在你这儿帮忙的吗？<laughs>